前奏的部分停2个八拍，前5的部分就开始1个八拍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这是前5，整首只跳1次。接着第1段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这是第1段4个八拍。接着第2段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 and 8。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这是第2段4个八拍，它的舞序是前5 1、2、1。接着我们来跳间奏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这是间奏4个八拍。接着第3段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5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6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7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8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这是第3段8个八拍，它的舞序是前5 1、2、1，间奏3，然后又跳1、2、2、3，就做结尾。3完之后做一个 ending pose，OK。